亚珀的创作啊，如果一开始碰到创作，我就很像吃到了禁果。我吃到禁果的感觉很像，就是它会开启他的一些视野，还有看到一些欲望，然后也会有羞耻，但是会本能的进步。然后我觉得在一路上应该会很辛苦吧，然后想说送他一些防身的武器，对。然后像枪的话，我想说让它会变成是一种好像是可以自我保护的部分。然后这个防弹肉身的话，希望它变无坚不摧的一些保护自己的元素，来保护他心中那一块最初衷，不会太严肃了。我已经收到兵单，对不对？啊，对，应该预计会在明年3月后。对，但因为我只有4个月啊，所以其实对我影响不大啦。那他有听你的新专辑 demo 的时候就听了，他都有给什么意见？他给不了意见。会分享一下听后的一些感想吗？因为就是不同行嘛。对啊，他也没办法给我什么意见。他有说他比较喜欢哪一首歌之类的吗？他是一个巴拉歌的那种忠实粉丝，对，所以他应该很喜欢我累了，你累了嘛？对，我累了，你累了。经典台式情歌，那很好听。第二个累是流泪的泪。所以他算你的歌迷吗？还是其他也会听别的歌手的音乐这样？什么意思？他是你的歌迷吗？算吧，应该是啊。对，他是09的粉丝。歌曲有就是写给女朋友的？没有。没有。真的没有。但平常也不会写歌给女朋友。做错事的时候。做错事的时候，请问是做错什么事情？就是可能不小心阴了他，或者是怎么样的，就是在长辈面前怎么样，就是男生比较粗线条嘛，对啊。就是像我可以，我可以整整2-3个月都待在家里，都不出门。对啊，因为通常跟朋友约也都是朋友约来家里，大家一起玩这样。对啊。你家这么大？还行啊。还是我们参叙一下是在你家。2-3个月是不出门，是不包含出去社交吗？对啊，可以啊。所以跟女友约会都在家里。没有约会。没有约会。2-3个月就没见面这样。因为他也忙他自己的。你们多久没见？因为他是做网拍，所以他也在家。他也是家里型的那种。各自在各自的家，就没有什么那个啦。不会说啊我在忙，然后他想找我或怎么样，就不会有这种问题。他自己也在忙，我也在忙。那我可以多